Jude Mother， 这人好像不是林佑馨的前妻耶。林佑馨小十三岁新欢羽席当后妈。我一直在开玩笑，这次办得不好，下一次我一定会努力把它办好。43岁林佑馨与小19岁张艳玲2013年奉子成婚，前年女方以想要自由我不爱你了惨遭休夫。跟我在一起的女生比较没有什么节日。哎，快别这么说，佑馨哥一心缘还是棒棒的。27日苹果就在金华城直接他和儿子龙龙吃饭，身边多了个禽兽美亚哦。女方不时为龙龙吃饭，还一起买面包哎。最后林佑馨在对方和儿子离开，直奔三立电视台，哦，有种老夫老妻的 feel 哦。快跟咱们说，是不是有新对象啦？你到底谈过几次恋爱？我都是用戏来记。林佑馨向记者透露，哦，你这样写不完啦，我每次都带不一样的，上次还带另一个女生去金黄城呢，你们也没拍到啊。否认亲兽妹是女友，并解释是要拍戏才拜托朋友照顾儿子，两人是透过朋友介绍已认识5年。至于有无再婚可能，他则没有特别想法。但据悉，这位年约30岁的亲兽妹名叫小文，曾在三立工作，和林佑馨交往约1年咯。大年初五，亲兽妹似乎也有参加林佑馨自家餐厅的饭局内。娱乐东西新闻有好消息要说哦，报道。